有关网络影片，一名女子搭车过程中对于司机有口出恶言，相向一事，经查本分局并无接获本案相关通报及报案之记录，本分局后续将联系该司机询问是否对该女子提出告诉。信息分局呼吁民众凡事应保持理性，勿窃有违序行为，若有违序行为，本分局将依法裁处，以确保社会安宁秩序。